2022年以来，我们对整个村进行了改造，然后呢，把咱们这些石板路进行了一个升级改造。另外呢，进行人居环境的一个整治。现在整个寨子的基础设施已经基本完善了，整个村呢就焕发新的颜色，古村新颜。那通过一段时间的这么一个试运行，我们现在很多的这些网络上的这个粉丝达人来到了普梯，我们也一起来做各种宣传直播把咱们的这些产业销售也带动了起来。我是在网络上了解到的，然后就过来咨询了他们，就是让我们进来这里有这个地方住，把我们住的地方也安排解决了，说他们把我们这些后顾之忧都解决了。通过做直播，我们其实慢慢的吸纳了很多这种热爱乡村生活的这部分人。有一部分游客的话呢，他是来体验乡村生活；有一部分呢，他可能就是到这里来寻找一些发展的机会。